中国现在正在开两会，而两会传出了一个重大的消息，就是它的军费要增加7%。除了这个以外，在这一次的中国两会有一个关键字叫缺席，它居然有4%的人不见了。而且，就算你今天很多的动作，很多人参与，在他公布的资料里面没名没姓，是哦。你是学中国研究的，这也太奇怪了吧？对，没错。两会召开来说的话，这个有2个重点要跟大家说明。第一个就是说，今天呢，中国呢确定了说，国防经费会年增7%。年增7%的意思是说，他们过去是说叫做补偿性的增长，那现在就要变成要被动式的增长。被动式的增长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因应外界情势的变化。外界情势，那外界情势怎么变化呢？他们当然是说台海局势啊，那当然很简单，外面情势变化就是美国的压力嘛，所以美国增加，那我们要增加，因为中国一直都是计划经济，它一直都是5年计划，它都是有长期规划。对，你怎么可能说我今天突然有一个外界的压力，我要增加7%，代表说这个东西是你没有办法想象，这个你是不能应对的，然后你必须要做这么大的改变才有办法处理。对，没错。另外一个就是因为他们每一次的这个两会都要报告，他们很多单位都要提出报告，报告之后，你看这是什么？这是这个军队的这个政协委员的这个述职报告。那我们知道，事实上今年如果你去看两会的这个会议，说是从今年的春晚开始看，你会看到中国的这个位置上面都已经缺很多人了，空的，很多人不见了，对，所以大家都说缺席就这样。就今年呢也是缺席。那缺席的时候，当然你看这个现场来说，有些人真的不见了，对，但是他们现在不见了，不见在什么地方呢？我知道，不见在他们的报告上面。好，那你看我们就讲。团结奋斗奋发，那是这个说2025年的军委这个述职报告。好，他说什么？部分委员聚焦于人工智慧。部分委员。对，然后那另外讲了，多位军事委员来说话，闻令而动。好，那你看。多位这个军力委员来说，深耕军事的这个科创的人才培育，还有军队政委这个立足部队的训练实际状况，还有作战需求，还有多位政协委员这个围绕在建设新时代的这个相关的这个动作，还有的委员结合自身的经验，还有的委员这个着力于这个青少年防卫，然后有的委员结合中国人民的抗日的这个政战，还有法西斯的胜利80年的活动，还有许多政委，你看。这完全为什么都没名没姓？对，你看就有点像我们以前不是这样吗？当然以前不是这样。你看以前是怎样？以前是包括说像2024年，他报告就说政和委员呢，关于这个关注人工智慧，然后高金委员去年去了这个湖南、天津还有河北调研等等。你说有的委员许多人谁知道谁在做什么？对，你这个报告有报告跟没报告一样为什么这个样子？为什么？因为你要讲到很多人呢，可能搞不好你现在写上名字。搞不好过一阵子他不见了，那你这个文件怎么办？对，所以干脆我就用这样，或者说他真的有在做这些事情，那你没有把它列上去，那也不对啊。所以变成这样，他表示说军队的整数呢，可能就目前这个讯号来看，还没有结束的迹象。好，所以吴董刚才讲的，中国现在一口气增加军费7%，就台湾当然我们要增加军费。本来我刚讲的，朱立伦特别派他的属下说，我们至少要9000亿。今天我看到徐小新说，我至少要8000亿、8800亿、8700亿。结果呢？最后我们不是骂过说，国民党的这个党中央的智库居然出现了一个3000亿的版本。你这3000亿的版本，按照你之前的说法是不可能通过，因为你还有罚则。结果没有想到，国民党今天真的通过一个3000亿加 N 的版本，3500亿加 N，3500亿加 N。那个3500亿是什么金额呢？是国防部长顾立雄已经公开讲了，这个是美军已经报价的项目。所以，如果3月15号以前不通过预算的话，对，那这整个的进度就会 delay， 就会延误到，那这边大事情啊，所以国民党扛不住了，快点就通过这个版本。为什么？因为昨天开始，你看到所有国民党的大佬啊，赵少康啊，卢秀燕，对啊，朱立伦，对，朱立伦什么道理？他讲的更妙。说因为美国人在过年前就找他谈了，朱立伦不是退休了吗？怎么找他谈呢？对，这奇怪了。所以美国用了各方的力量，在跟国民党的熟悉的人士。照你这样讲，你丢了一个重要的讯息。朱立伦已经是一个卸任的党主席，卸任的党主席，照理讲你没有任何的职位，你也没有任何的权利。而现在美国 AIT 居然要找朱立伦谈，就代表他现在跟郑丽文是说不上话。说不上话有2种可能，第一个是郑丽文也不想跟你 AIT 谈，第二个就是从根本上。我根本不相信郑丽文。郑丽文目前来讲的话，可能跟美方的沟通是有障碍的哈，因为我所了解的，比如说徐小新这个8100亿，这个金额怎么跑出来的嘛？
当然是跟 AIT 沟通过，因为是徐小新本身是军事外交委员会嘛。那军事外交委所以这员会8100亿不是随便谈的，当然不是8100亿是跟 AIT 谈过，也就代表8100亿是可以让国民党平安下庄，又不会这么难看的数字。当然是啊，而且它本身是专业委员会的话，那你想想看 ，AIT 已经有过多少次的邀约，明面上跟私底下约了国民党的这个国防外交委员会去做私下的1对1的沟通。对，所以徐小新当然是其中之一嘛，所以他会提这个版本的时候，100%是根据专业人士所提供。他怎么一个人提得出来这个版本呢？这个一定是跟相关单位或对口单位有过交流才有可能嘛。而且徐小新讲说，他这个版本不是说我跟 AIT 谈过，这个版本回来以后，他也跟卢秀燕，他也跟朱立伦，跟相关人士也都谈过，大家都接受。可是我不能想象说，在国民党一个今天郑丽文一个拍板，大家没有人敢反抗。不，当时的情况不是，当时的情况我所了解的，郑丽文确实有约了徐小新等委员一起到中央党部来讨论这件事情。在当时的我的侧面了解了哈，就说这些委员们呢非常热心的跟主席报告，后来发现呢有大概半个小时以上的时间啊，主席没有在听。你讲你也，我听我的，根本没得给你信到，不鸟你，知道吗？郑丽文，这是非常郑丽文嘛，对不对？我们认识他几十年，就是他这个个性。然后他写了一封信，他到 Foreign Affairs 投书，你看嘛，他投书也想了一大堆。我们不要 we don't have to choice， 我们不要选边。我们不选边，我们现在台湾是谁的势力范围啊？美国势力范围。对呀，你不选边，是你老美已经把你边啊。不是简单的讲吧？你晶片要不要选边？你军购要不要选边？你经济要不要选边？你关税要不要选边？怎么会有这种人呢？写了一个 We don't have to choice， 然后就两边得罪啊。老共也疯掉了，他不在帮老共说话吗？你知道吗？我觉得老共现在只有一个朋友，这个老共的朋友只剩下郑丽文。今天看到了伊朗的妻子，大概糟糕他不会嘞，他唯一能够寄望的就是郑丽文，郑丽文也全力在帮习近平。难道现在习近平也不相信他吗？没有了，没了。不知道习近平怎么样，我们无法了解习近平的灵魂深处了。但是我知道国民党今天的盘面嘛，他让3500亿加 N 的时候，这个就表示他弃守了嘛，就表示完全跟所谓的我们刚刚提到的朱立伦啊、赵少康啊、卢秀燕啊这些大佬派投降了嘛，而且立法院党团重新拿回来了嘛。当然他现在的说法上就是说很简单。只要你有项目单，对，你有报价单，我就买单。那这个跟原来的想法天差地嘛，那不是比这个徐小新的8100亿更离谱啊？对，徐小新有个上限啊，他这个没有啊，他8加 N 是什么意思 ？N 是 anything， 对不对？这 N 没有 N 就是可以一直加钱，只要报价单来就给钱。所以这个反转的情况哈，已经大家全部都跌破眼镜了。但我可以想象出来的，大概国民党这些大佬也太孬了吧？我觉得这些国民党大佬碰到郑丽文就像什么给猫刮铃铛的老鼠，每个人私底下就吱说，每个人上面都有对习近平、郑丽文有很多的抱怨，可是叫他在公开场合里面，每个人屁都不敢放一个。但现在郑丽文这个版本提出来的时候，郑丽文弃守了嘛？郑丽文放弃去对抗这个立法院、对抗国防部、对抗中华民国，是吗？是因为3500亿加 N 的话，就是没有标准的，那就是完全就是顾立雄最爱的东西。对，目前我看起来是这个样子的哈，因为看起来还有没有玄机不知道。但是不管怎么讲，我们讲的最简单的道理，你是今天北京当局，你对郑丽文有什么期待？是要提版本还是不要？不是要提版本还是不要提版本？要提也是不能通过的版本，对啊，对不对？那你这个版本是可以通过啊。你这个版本丢进去以后，就变成3党版本协商嘛。对，3党版本还有他好像有另外几个立委个别提版本，好像那个这南投有个立委，大概5、6个立委有提版本，最后的个别立委版本会剔除掉，只剩下党团版本协商，对不对？我们在立法院都知道，那最后通过哪个版本？党团版本。当然是院版先通过嘛。院版1.25兆先过啦，没有什么。那当然大家有这边喊一喊啦，因为2个预算要搞清楚，一个叫做军购预算，对，一个叫做国防特别预算。国防特别预算包括薪水啊，包括这个备服啊，包括临防啊，都在里面。这1.25兆嘛，要分7年分期付款。
我们的概念。所以他现在谈的这个3500亿加 N 的话，其实就是徐小新或是卢秀燕讲的那个8000亿到9000亿的军事装备的预算，非常接近了。换言之讲，这个事情这个结果，我就那北京不是非常关火？对，那怎么接受？你搞了半天，当时不是你还记不记得这个《自由时报》写了好大一篇啊？就是郑丽文保证就是在到见习近平的条件，就是挡军售预算啊。结果现在怎么样？不挡了嘛？但他不挡以后的郑丽文还会到北京吗？还有再看到他还有权利吗？还不是他到北京，那川普又发生事情了。所以这个时候，这所有的坏事同一个时间通通一起发生。那我认为郑丽文在国民党内已经没有话语权哦，因为你如果军售挡不住的话，因为他的原来的他唯一在国民党内有一个非常强悍的一个指标哈，就是他是非常的这个红统的领导人物，对，就是说他可以争取到北京的一个非常大力的支持。那这个友善的善意啊，对台湾是有帮助的，因为台湾有2个领袖，一个是极端的亲中，一个是极端的亲美，其实这2个都不好。但是极端的亲美现在在掌权，可是有人一条路在那边在那边糊弄他们的话，我觉得也是一个好事情啊。但是现在如果这条线也断掉的话，那你郑丽文的剩下的价值是什么？没了吗？你没有价值了，因为你选举他现在民调，我的民调估他就27%嘛，27%没有人帮他站台的能力，没有。一个是选举嘛。对不对？一个是他最得意的就是跟大陆的交往嘛，能够开创一个和平之窗嘛。现在这个和平之窗，我看起来他跑去买军火了嘛。对，国民党答应买军火，你认为中共还要跟你去谈合作吗？我觉得会被丢包。各位，当然大家非常关键的是，我这次买的东西对台湾的防卫是真的有用吗？当然是有用啊，有用，有用啊。其实除了这个海马式多管火箭这种打击性的武器之外，其实还有一套系统很重要，叫 IBCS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买了这套系统之后，它可以整合我们的天弓跟爱国者3型飞弹哦。那其实对于我们的台湾之盾的建构非常非常重要。我觉得这一块呢不应该被挡掉了。而且我现在看到了这个所有的现代的战争，也就是今天假设的我们的 F-16，我们的美式装备装了这套系统之后，我们根本不用管。反正今天叫我飞上去，我就飞上去；叫给我一个坐标，就给我一个坐标。飞上去的坐标以后，你就给我一个 list。那飞上这个 list 以后，你告诉我要打哪里，我就打哪里。如果我没有这套坐标的话，我根本融不进美军的作战体系里面。为什么跟买美系系统这么重要？因为其实它除了美国卖给你武器装备之外，它其实还有一个重要的东西要给你，叫做即时的 GPS 军用 GPS 坐标，还有即时的动态情资。我们在伊朗的猎杀过程中知道说，你怎么知道说有飞弹发射车出去？那假设这个情景套用到福建沿岸什么机动飞弹发射出去，我们能够知道吗？说真的，我们能力做不到，但是美国有哈。其实我希望美国在战时的时候能够把这种即时资讯给台湾，这个对我们台湾的防卫来讲是很大的帮助。57台每晚9点，宝洁点兵点出全球战略新布局。